雪球的状态，场地，嗯，服装还要再整理一遍。你紧张吗、嗯？跟求婚那会儿是不一样的紧张。即使有黑眼圈，你也是我眼里最美的人。晚安，明天见。 本来想问问你昨晚睡得好吗？现在好像不用了。婚礼很快就要开始了，在我们无法见面的最后一小段时间里，我想告诉你，我很想你。现场这边一切顺利，你呢？啊，我不累，能亲手布置我们的婚礼现场。 我觉得很幸福，嗯，就是很想听听你的声音。姐姐，是我。你那边应该都忙完了吧？那现在你可以把眼睛闭上吗？我想给你变个小魔术。我们总是幻想，如果能再早一些遇见，啊，总觉得这句话还是不够好。嗯，你怎么怎么哭了？ 我们要举行婚礼了，所以别掉眼泪了。今天我们会是最幸福的人。新娘，你快别忙了，新郎他们快到了。哎，阁楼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你在吗？我，你，什么？这是真的吗？我注视了很久，挂念了很久，也爱了很久的你。 你了吗，丹丹？从你闭上眼睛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在看着你了。你真的好美，原来幸福到难以自持是这样的心情。我想象过很多回，却不敢相信自己真的能和你走到这一天。直到那个雨夜，当你紧紧握住我的双手。 我才恍然大悟，原来与你相爱才是最美好的事。当一头鲸鱼在深海中吟唱时，在遥远的某处，一定有另一头鲸鱼在聆听。他们会不断游向彼此，直至相遇，直至抵达共同的乐土。如果我们的人生也是一部电影，我想注定会发生的事只有一件。 所有情节中，只有我们的相爱有迹可循。所有二选一的问答里，我不愿让你面对糟糕的选项。如果注定某一刻将有不幸降临，也让我比你更先面对。这世上的一切都会证明我们永不磨灭的爱情，直到世上的一切都不复存在。在那之前，让我再确认一次吧。 同样幸福吗？我愿永远守护与你有关的一切，因为你的幸福就是我的幸福之源。就算死亡，也不能将我们分离。如果那一天真的到来，就换成我来抓住你的手吧。永恒和这个词相比，我们的一生显得如此短暂。千百年以后，也许有人偶然。 发现我们的自己，这句诗词会被怎样描摹呢？当你在我身边，纵然奔赴彼岸，我心欢快。你眼中倒映着这座城市的神迹，倒映着一个并不完美却因爱而蜕变的我。我眼中的你是什么样？<laughs> 我知道你早就听过我的回答，但只要你愿意听，多少次？ 我都会亲口告诉你。<laughs> 毕竟是一生一次的日子，我想任性一回。让他们再等等吧。结婚这么辛苦，不能单独相处一会儿的话，根本坚持不住的。去哪都行，只要是和你一起。如果你想要休憩，我随时都是你的退路和底气。如果你想翱翔，请让我成为托起你的风，与你交汇的光。 有心与你再跳一支舞吗？直到你想停下，或者是永远。